来了。古人说牛角3遍就知道转弯，但这位船长那是一点记性都不长啊！别人都知道靠边休息，而他就是要顶着巨大的水流过闸。今天我们看看这位牛都拉不回来的倔强船长和这湍急的潮汐闸之间会不会擦出点火花。看看这甲板上的浪花，我只能说是艺高人胆大，撑死胆大的，饿死胆小的。这船肯定是早晚不敢出门，所以要抓住这中午的宝贵时间。今天这个水流自不必多说，想要上去肯定脱层皮，不信我们就走着瞧。现在他来到了出口处，我们给他2倍快进。他在这里摇摇晃晃的挣扎了1番后，最终是放弃了，根本上不去。第1次过闸以失败告终，但是他很快就开始了第2次尝试。难道这发动机烧的都是水吗？这不顾一切的往上冲，这油耗都不得了。我们现在还是给他2倍快进，看看他这一次能不能上去。如果还上不去，这船的烂泥就得少赚100块了。这一次比上次走得远一点，但是他又开始原地左右摇晃了。面对这出口湍急的水流，看来他的动力还是不够看啊，船根本没办法前进了。但船长好像又不甘心放弃。而这时居然有条不知天高地厚的木船冲了上来，而前面的货船肯定是上不去的。2船挤在一个闸内，这要是来个挤油闸，那就麻烦了。还好紧急关头木船退了出去，只是一点小摩擦，这要是将它挤到边上，估计能将船给它挤散架了。第2次挑战又失败了，你以为他就这样放弃了吗？船长估计想的是只要船还在就不会放弃，而其他船都没有赶上前的，都在看他表演，顺便观察水流大小。而这条船也是甘愿当试验品，什么时候他能顺利上去了，估计后面的船也就要来冲闸了。他要是还上不去，说明水流还很急，还可以继续等等。很快他又来到了老位置，并且又开始了摇摆起来。如果这次还上不去，我觉得这一船的烂泥可能要亏本了。也不知道这船长是不是和我动力检测站达成了合作，一次又一次的来冲闸。完了！虽然船长还没放弃，但是他在这里已经是极限了，根本没办法前进分毫。3次挑战3次失败，这一次他老实了，乖乖靠边休息了。